你个臭保洁，你发工资了你不知道啊？让我楼上楼下的好找啊你啊！你还接的那么快呀？我说了给你的吗啊？不是你干什么呢啊？你大白天就在这儿打人？不是你家住在海边，你管那么宽？不是我管那么宽啊！你打人就是不对，你赶紧跟他道歉。你叫我道歉道歉！我告诉你，我这里是有发言权的。你什么发言权呀？哼，我什么发言权？我告诉你，说今天的耳朵好好听清楚了。来，你说我听听来。李梅是我表姐二把手，这里的厂长。你这原来是走后门进来了，原来是这么嚣张跋扈了啊！你会不会说话呀？我怎么走后门啊？我是堂堂正正的从前门走进来的。你这样来，给你表姐打电话，让她赶紧过来。你叫我打一打，你谁呀你？你不打是吧？我不打，怎么了？我希望你现在有多嚣张，你待会儿能继续保持这种态度。你不打我来打啊！哼，搞得好像人怕你。谁呀？这表姐，吵什么呀吵？赶紧把他开除了。你直接来了是吧？他都不用我打电话了啊！不是老板，你什么时候回来的？你早点说，我派车去接你呀。我要提前跟你通知一下，我今天能看到这么优秀的一幕吗？来，废话不多说，我问你啊，这是不是你表妹？她是我表妹。来，告诉你啊，看她上了几天班啊，去财务那儿把工资结了啊，赶紧让她给我滚蛋啊！不是老板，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发生什么事儿？你自己问你表妹。表妹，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你惹我们老板这么生气？表姐，哎呀，也没什么大事儿，就是这个臭保洁的，我把他工资给送过来，然后呼了他一巴掌。哦，老板，原来是为这个事儿啊！你看这至于吗？是不是？还生这么大气？这个臭保洁打一巴掌就打一巴掌呗，这不就是小事一桩吗？不是，这还小事，你们还一口一个臭保洁啊！我真不知道啊！你们俩真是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啊！你表妹刚来啊，我念她年轻无知啊，我不跟她一般计较啊。那你跟了我7、8年，我也带你出去啊，看过世界啊，开阔你的眼界了啊。就你的认知思维格局，我原本以为啊，你会公平的去看待这个事儿，殊不知你跟你表妹一样啊，都是这个德行。不是老板，至于吗？啊，为了这么一个臭保洁的，在这里数落我的表妹数了半天，你还在那现在还在数落我，数落你怎么了？好歹是一个厂长，还在这里，我要不要一点颜面呢？你厂长怎么了啊？你还在那儿一口一个臭保洁啊？那如果没有他们保洁大姐啊，何来咱们公司工厂这个干净卫生的工作环境啊？我告诉你啊，职业是不分高低贵贱的，只有人品才分3、6、9等。现在正式通知你们啊，你俩啊，现在正式被开除了啊，赶紧结工资，跟我滚蛋啊！不是老板，你可得掂量好不好？他就是一个臭保洁啊，一个最底层的员工，你为了他还要开除我的表妹一个高材生，还要开除我这个一厂之长，你觉得你这种做法有没有人支持你啊？我不服，我也不服。你们还不服是吧？你们还真把我给气晕了啊！服不服也不是你们说了算啊！有没有人支持也不是你们说了算啊！来，我告诉你们，来，屏幕前的家人们，你们支持我开除这2个啊嚣张又跋扈的主管吗？如果支持的话，右边不管是什么，帮我点播，谢谢大家，好人一生平安。赶紧跟我走，你就看有没有人支持我啊！你早晚等着被开除啊！滚！走就走，没良心！你真不像话！你这样啊，大姐呢？今天这个事儿呢，确实让你受委屈了，不疼吗？脸上？不疼还好。没事啊，你这样呢，现在人呢已经被我开除了啊，反正他在工厂肯定是留不住了啊。然后你这样呢，今天呢也确实是对不住你啊，这也是怪我管你失职啊，老板也有做的不对的地方。你呢，我就给你放个3天假，好吧？你先回去好好休息，平复一下心情。然后下个月呢，工资我给你上调1000，好吧？到时候在这儿正常干，以后有遇到任何委屈，到时候都可以第一时间去找我，听见没有？听到了，老板，谢谢你。行，没事，那就把东西收拾一下就直接回家，好吧？好的。行，去吧啊。走，找你的老板去。表弟啊，你看你招的什么员工啊？臭员工啊！不是你怎么还打人呢？咋回事啊？我打的就是他，没有一点眼力劲儿。我今天打他1次，我下次见到他还要打。不是什么事啊？你打人啊？你问他去。老板是这样的，你看你表姐平时来拉个1800的货，你说让她拉走，今天她开了一个大货车来拉了一大货车货，把我仓库的货都差不多拉一大半走了。我让她签字给钱，她不给，她还把我拉到这里来打我。那你站过来点啊！你过来。不是我问你啊，你去拉货，你为什么不给钱呢？啊，表弟，我给什么钱呀？这个公司是你开的，是不是？我是你的亲表姐，那拉一点货怎么啦？这少一车货又怎么啦？是不是的？你再亲的表姐，再亲的关系是吧？这是公司，公司还有其他股东是吧？你把货拉了是吧？字也不签，钱也不给是吧？啊，我如何向其他股东交代呀？啊，这不都是你说了算吗？还是我说了算？那你也不能干这么混蛮不讲理的事儿啊！
可是他当着那么多人的面，他驳我的面子，我还要不要点脸呐？他当什么面？他在坚守他的岗位职责啊！我认为他做的很对啊，驳你什么面子啊？那你要干的事儿要像是人干的事儿啊！你这话怎么说的？什么叫不像人做的事儿？哎，你当着这个小员工还这样说你的表姐，你像不像话呀你？我什么像不像话啊？我做人做事从来是帮你不帮亲，你知道吧？你更何况人拉过来啊，谁给你的胆啊？你直接打员工啊！我告诉你呀，表弟，你不要现在仗着你是大老板啊挑起来了，是不是？你小的时候家里面是多可怜，穷的连饭都吃不起，是不是啊？差点快饿死了，是谁接济你的？不是还跟我提小时候的事儿是吧？啊，非让我把旧账拉出来算一算，是不是啊？你算呀算呀！啊，你以为就小时候那点恩情我早还完了啊？你以为我没还完啊？你打你第一次出来创业的时候啊，前几年大环境不好，都跟你说了是不是？不要轻易去投，对不对？你非要去干啊，非得找我来借钱是吧？无赖啊，我给了你30万吧啊，让你去做创业资金嘛，你手上连个豆都没有啊，结果呢？不到1个月啊，赔的底儿掉，还欠外面10几万，后来还是我给你填的窟窿啊，这里外外40-50万出去了吧？第一次创业不信邪啊，消停了没有半年啊，你又想去创业啊？看人家说这个挣钱那个挣钱的啊，你也想去试试，你又不觉得你自己是不是那块料啊？第二次啊，我把我仓库的玩具啊，我直接一下提了50万给你了，是不是？成本50万，你卖完至少能回来200万了啊。结果呢，你卖确实卖完了啊，你怎么卖的啊？你成本价出去，那可不卖得快吗？啊，你卖完了之后呢，我说你卖完了再给我钱，钱呢到现在呢，啊，条没让你打吧，都是这样的亲戚关系啊，这又50万给你干进去了吧？我自始至终没跟你提过让你还这个钱吧？啊，这还有第三啊，你弟弟结婚啊，你自己不知道什么情况啊？那女方家里要车是吧？要房要这要那，你家有啥啊？啥都没有，你哪也不争气啊？搞到最后呢，姑妈给我打电话啊，我是没办法，是不是？这是他终身大事，也是一个小表弟啊。我一下拿了多少钱出来了啊？车便宜的不要，还要迈巴赫啊。房子呢啊，3居室的还小了啊，非得搞独栋别墅。我一下给你拿了多少钱啊？虽然说这个城市啊消费水平没那么高，这一下有300万出去了吧？啊，我让你念恩嘛，就是说我不奢望去你们去记得这个恩情，但是你干事不要这么出格，是不是啊？那还有你老家这边啊，姑妈姑父这一块啊，年纪也大了，是不是？我也为他们考虑。到你们那城里房子住不了2天，是吧？也住不习惯就回去了。我是想着是吧，农村的老房子是吧，宅基地那是老一代人他心中的根，你知道吧？所以又出钱花了100多万，连装修是吧？把你们老家房子盖了2层小别墅啊，让2个老人在那儿住着舒舒服服。那这个事儿是我心甘情愿做的。是不是？但你说你这个恩情我还了没有啊？多少钱呢？你算算这么多年我在你家用多少钱呢？所以说再不要跟我提小时候，我不提你没有资格提，明白吧？你数了一大半天，就是翻老旧账是吧？那你先跟我翻的呀？我跟你翻什么旧账啊？我告诉你啊，表弟，你刚才数了那么大半天，是不是还要我还给你呀？啊，我告诉你，就凭你小的时候家里面穷，你的姑妈和姑爷帮助了你，现在你混成大老板了。走到现在这个地步，是不是每年赚那么多钱，这不都是应该的吗？啊，帮助我们一下怎么啦？我告诉你啊，我们帮衬你一时，你就得还我们一生，因为你现在发达了，知道吧？这都是应该的。那是不是以后是吧？你孙子辈儿、儿子辈儿、曾孙辈儿是吧？孙子辈儿、5辈儿是吧？我接着都得帮衬是吧？我们那当然啦，那当然了啊！我告诉你啊，你平时在我工厂啊嚣张跋扈的啊，只要不触碰到我的底线原则啊，我一般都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我念着以前的恩情啊，你现在这次是干什么呢啊？你拉货不给钱啊则罢，你要没打我员工这一巴掌，我告诉你这个事儿我都可以了了，我都可以是吧？把这个事儿过去。你当我面打我员工，这是我的底线。员工来到我工厂就是一家人，我都不曾平时说话对他们狠一点。你倒好啊，你上来就是一巴掌，谁给你的胆？你这种亲戚，我告诉你啊，不做也罢啊，好吧，哪儿来的跟我回哪儿去啊，赶紧给我滚蛋！还让我滚蛋？我告诉你啊，表弟，你就为了这么一个小职员啊，你还要让我这个亲表姐给你翻脸？你觉得你这种做法有人支持你吗？支不支持也不是你说了，我看你就是个白眼狼。还白眼狼！我告诉你，就你这种人还说我白眼狼，算了啊，不跟你这种人一般见识。我现在多跟你说一句话啊，就拉低我的档位，拉低我的档次啊！你赶紧给我滚蛋啊！再告诉你，支不支持也不是你说了算，好吧？我告诉你，来，屏幕前的家人们，你觉得像这种亲戚还有必要来往吗？
如果觉得没必要来往的，右边不管是什么啊，帮我点播，谢谢大家了啊！赶紧给我走啊！不想跟你废话，走。谁支持你这种白眼狼啊？就是忘恩负义。废话那么多，你这样呢？你今天这个做法呢非常对啊，好吧？今天这个事儿呢也确实让你受委屈了啊，你放心啊，这个月呢给你放3天假，好吧？带薪休假，然后下个月呢发工资的时候奖金呢单独给你加个3000，好不好？谢谢老板。还是坚守好自己的岗位，好不好？好的。行，下去忙吧。好的。干什么呀？干什么呀？啊！不是你是谁呀？你干什么呀？干什么？我跟你说啊，在这里充电交200块钱。不是，你说交200块钱交200块钱，你以为你是谁呀？我是谁？你说轻一点的，好好给我听着。我是这里新上任的管理，知不知道啊？赶紧交钱。你还是这里新上任的经理，谁能证明你是经理啊？什么证明不证明的？快点拿钱出来，少废话。哎，我现在也不想跟你废话，我现在急着接孩子，干什么呀？接孩子不交钱的话，接不成把孩子，走不了的，快点。交多少啊？200，快点。哎呀，那给你，真的是。烦啊你还！我跟你说啊，干什么呀？今天充一次电200块钱，明天再充的话继续200，听到没有？不是，我一天的工资才300块钱，你一天就给我200块钱，那我靠什么生活呀？靠什么生活？这关我屁事啊！反正在这里充电就得交钱。哎，美女，我车也在这儿充电，你要不给我办个年卡套餐呗？多少钱？啊？那看你的那个态度呀。看我的态度啊！员工在这儿从来都没说充电花过钱啊！你哪来的人啊？第一天到这儿你还收起钱来了啊？我刚才也跟他说了，你难道还不知道啊？我是这里新上任的管理经理，听到没有？你是谁招进来的啊？这有关你屁事啊！你关不关我屁事？我问一下嘛，是不是？你万一后台太大了，我得罪不起是吧？我乖乖给你交钱呗。那你在这里给我站稳了啊！啊！我这里的2把手厂长是我的表哥李强，知不知道？你厂长是你表哥？对呀。啊，他把你招进来的？怎么？他让你干这个事儿，还是你自己干的？那肯定他怎么让我干这个事儿？这是我自己的权利。说白了，你就是以你厂长的这个官威啊，狐假虎威来干这个事儿呗。会不会说话？什么叫狐假虎威呀？啊，一个厂长就把你嘚瑟成这样了啊！那你老板要是你家亲戚，你还不在天上飞起来了啊？天上飞肯定是飞不上去啊，在地上蹦跶几天还是可以的啊。地上蹦跶几天，我看你是越来越嚣张了啊！我告诉你，把枪拿出来。什么钱？你刚才收人200块钱？你哪只眼睛看见我收他钱呢？我后面2只眼睛都看到了，看得一清二楚，你还在这狡辩？有谁证明我收他的钱呢？你还要证明？那肯定的。不是啊，我的后面都已经看见了啊，你还狡辩啊？我没见过脸皮这么厚的人啊！你看见是我哪只手收他的钱呢？我看你2只手拿了。真搞笑哎！但凡有一个人说我收了他的钱，好吧，我双倍给他。要是没人说我收他的钱的话，你的这个钱你给我出。我给你出，还要证明你是仗着这个地方没有摄像头是吧？啊！我告诉你，没有摄像头，我也有人证，我也相信人在做，天在看，公道自在人心。群众的眼睛，它也一定是雪亮的。来，屏幕前的家人们，请你们帮我证明一下，这个人是不是刚才收的这个员工200块钱停车费？如果是的话，右边不管是什么，帮我点播，帮我证明一下，谢谢大家了。好人一生平安，你给我等着瞧啊！我告诉你，就你这种身份已经德不配位了，好吧？200块钱收了，我今天也不让你拿出来了啊，只当你上了这几天班的工资，好吧？赶紧给我滚蛋啊！工厂容不下你这种人啊！赶紧走！我看谁管这个闲事？我跟你说，这个公司我还早就不想待了，走就走。废话一大堆。严总，没事啊，着急回家接孩子是吧？啊，是的。你放心啊，只要我是这个工厂老板一天啊，也绝不允许说有人在这儿收停车费啊！这10几年了，没人说收停车费这么个事儿。你这样，我手上现在也没拿现金，你赶紧呢先回家接孩子。明天你那个钱呢，我让财务啊，明天直接你到财务室去一趟，直接让他给你，好不好？好的，老板。行，没事，那你赶紧去忙吧啊。好。什么黑厂，什么破老板，这个厂不做了，半年了就给我发2800，真的气死我了！不是你干嘛了啊？我在办公室都听到外面吵吵嚷嚷的，我有人在打架了啊！老板，我就在这里发泄一下情绪，你不要管我。你发泄什么情绪啊？那纸箱子得罪你了啊？老板，纸箱子没得罪我了，但是老板是黑心老板。我怎么黑心了？你把话说清楚啊！老板，我在这里干了半年，每个月就给我发2800，你说你黑不黑心？每个月发2800什么意思啊？那每个月工资报表都是我审批签下去的啊，没有说哪个员工的工资低于3000的啊，那低于用5000的都没有。老板，你在这跟我开玩笑的啊？我每个月
确确实实拿到手上的就是2800，我表姐给我拿过来的，给我发的。表姐给你发的？是啊，我们工厂的员工每个月工资都是按时按点打到员工的工资卡上，怎么你表姐给你发的什么意思？是这样的，老板，我刚来的时候，我把我的身份证给我表姐，给我办那个工资卡，后来。你这么干是不是？你回家万一是不是误会的情况下传出误会来，你到时候过年回家啊，你们的父母肯定也都是很亲的关系啊，到时候怎么看？是戳你脊梁骨还是戳你父母脊梁骨啊？啊！哎呀，我把这个钱到时候给他就行了，那怎么会戳脊梁骨？你现在也别说给他了，反正我工厂我不差你的工资，我更不差他的工资，但是他现在工资没拿到位啊，那这就是有责任啊。现在责任现在看来就是出在你身上，我限你啊，现在把钱直接给他就行了，我可以既往不咎，好吧？那现在让我补上，一时半会儿哪里补得上啊？那个钱都花光了，买车了。补不上是吧？你确定补不上？补不上，我告诉你，你不是在这儿今年有半年的班吗？啊，年终奖可是有小10万啊！你要补不上的话，我现在就正式告诉你啊，你被开除了，年终奖你也别想要了，正好把你这个钱我填你表妹的这个窟窿，听明白没有？不是老板，你就为了这么一个底层员工，你要开除我这个大主管，你觉得你这种做法有没有人支持你啊？我还不服呢。你不服，我告诉你啊，来到我工厂来的员工啊，不管是领导层还是基层员工，都是一视同仁啊，没有什么3六9等之分。还有没有人支持我？支不支持也不是你说的算。我告诉你，来，屏幕前的家人们，你们支持我开除这种嚣张跋扈、贪赃枉法的主管吗？如果支持的话，右边不管是什么，帮我点播，谢谢大家。哎，你害死了，你就是个白眼狼。告诉你啊，听我说啊，你表姐已经被我开除了啊，这种表姐啊，她也不适合在我工厂干啊，德不配位。你的工资是这样啊，我现在也不等说你表姐给你啊，我现在带你到我财务那儿去，直接把你这半年的工资缺少的全部给你补上，然后剩下你就自己看，反正你表姐现在已经被开除了，你要愿意在这儿工厂继续干的，就好好在这儿干，干得好，后期我肯定还会给你们涨工资，
啊。如果说你想跟你表姐有什么亲戚关系，不想在这干啊，你自己随意都可以。老板，要是一个月有6、7千块钱的话，我肯定想在这里干呀。那也行，那要干都就踏实安心，把心放在这边，好好过就行，好吧？好的。行，那就走，我带你去财务吧。好的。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Everything I do so instinctive and so passionate. Every word I move so descriptive like an adjective. I got a vendetta against people who patented being negative when you should be getting after it. I got facts over tracks, this and that. Spitting slow, spitting fast. I could roast, I could gas. Think I'm okay at last, but I don't know if that can erase all the past. And the pettiness, a reflection of the emptiness. Hilarious, you think you're worth my time, you're delirious. Mysterious, because you hide behind a fake exterior. Inferior, you know I'll always be a bit superior. Get off of me, this ain't no humble brag. I want you to hear words, you can say them back. I want you to feel free from the chains at last, and to believe in what you got, it was built to last, yeah. Now that I've been put through hell, I never got anyone's help. I had to do it all myself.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Gonna learn the consequence of being incompetent. Mental health is confidence, dreams and some honestness. I'm not here to save the day, that's for you to take away. I could play a million mind games, but instead I say something not illogical, something that is topical. Rub it on and watch it go, make yourself unstoppable. Dreams are irresponsible, but they're always possible. If you just believe, you could be so remarkable. Thoughts in my head, a collage and they spread. I'll be great one day, going off of my meds. No, I'm not giving up, no, I'm not giving in. I will make it to the top, taking off in the wind. I gotta make it, I'm saving every day to taste it. I'm patient, but my mind, it can hardly take it. I'm chasing a dream that I've had for several ages. A vacant, modern kingdom for the taking. Now that I've been put through hell, I never got anyone's help. I had to do it all myself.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Everything I do so instinctive and so passionate. Every word I move so descriptive like an adjective. I got a vendetta against people who patented being negative when you should be getting after it. I got facts over tracks, this and that. Spitting slow, spitting fast. I could roast, I could gas. Think I'm okay at last, but I don't know if that can erase all the past. And the pettiness, a reflection of the emptiness. Hilarious, you think you're worth my time, you're delirious. Mysterious, because you hide behind a fake exterior. Inferior, you know I'll always be a bit superior. Get off of me, this ain't no humble brag. I want you to hear words, you can say them back. I want you to feel free from the chains at last, and to believe in what you got, it was built to last, yeah. Now that I've been put through hell, I never got anyone's help. I had to do it all myself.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make a statement. Gonna learn the consequence of being incompetent. Mental health is confidence, dreams and some honestness. I'm not here to save the day, that's for you to take away. I could play a million mind games, but instead I say something not illogical, something that is topical. Rub it on and watch it go, make yourself unstoppable. Dreams are irresponsible, but they're always possible. If you just believe, you could be so remarkable. Thoughts in my head, a collage and they spread. I'll be great one day, going off of my meds. No, I'm not giving up, no, I'm not giving in. I will make it to the top, taking off in the wind. I gotta make it, I'm saving every day to taste it. I'm patient, but my mind, it can hardly take it. I'm chasing a dream that I've had for several ages. A vacant, modern kingdom for the taking. Now that I've been put through hell, I never got anyone's help. I had to do it all myself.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啊，你买车你用别人的血汗钱呀啊！你自己有钱就买是吧？没钱就不买，对不对？你再说你实在缺点钱，你找我借，我会不借吗？啊，你去挪他们的工资干什么呀？啊，人家缺你的还是差你的呀？啊，你是他爹还是他妈？你扣别人的钱呀？我问你呢。老板，想着他是我老乡嘛，我不给他说一切。那你老乡也不能这么干，人家都说是吧？出门在外，老乡见老乡，是不是啊？背后帮一帮，你是老乡见老乡，你是背后打一枪啊？啊，哪有你这么干的啊？你回去的时候啊，你要真的是真心帮他们，你回去是不是还落个好名声？人家乡里乡亲都说你啊，这个人不错，是吧？燕子都不错啊，把乡里是吧，老乡是吧，把这些朋友都带到城里去上班了，是不是？工资还可以。但你现在这么干一趟，你回去你有脸回去吗？那人家都会在背后戳你脊梁骨，你懂不懂啊？钱都花了怎么弄啊？我告诉你啊，我不管你怎么弄，这个事儿是原则问题啊。限你下班之前啊，告诉你，是你一个人，就你一个人还是怎么着？是？我不知道其他人有没有，反正我一个人是这样的。你这那到底是扣了他一个人，还有其他人？我问你，当时来了有60多号人。老板，这是我老乡，我肯定就是弄他一个人，我哪有人弄别人？那我就不多说了啊。下班之前把他工资给我弥补到位啊，就1个多月的工资也没多少钱，你别跟我说找不到钱啊，找不到钱你也不用再回来上班了啊。这个月工资你也别拿，正好你上了半年班是吧？到年底的年终奖你也别想拿，听明白了没有？知道了，老板。那赶紧抽钱去啊！不像话，没事放心啊。这个事儿呢，一会儿呢，我这样吧，我直接带你到财务吧，先把你钱发给你吧，然后到时候他的钱到位了，补到公司就行，好不好？然后以后像这种事儿呢，及时跟我反馈啊。这个事儿我肯定也不会轻饶他，就这么算了，我先让他去筹钱，好吧？待会儿呢，再让他去工厂那个流水线上去打螺丝，他能干就干，不能干给我滚蛋就完事了，肯定不能让他们再欺负你们，好不好？好的，老板。行，走吧，走吧，走吧。怎么哪有手机声啊？这还2万块钱？这粗心大意的。喂，你好。喂，你好，请问是你捡到我手机了吗？是啊，我在这儿是捡到一个手机。啊，你在哪儿啊？我就在这个电动车这儿啊。啊，你在哪等着我，马上过来。行啊，你赶紧的吧。这么粗心大意，还有2万块钱？是你捡到我手机了？哎，你怎么来这么快呀？我在附近办事儿就来了。那你先手机解个锁，看一下是不是你的。还真是你的呀，是吧？指纹解锁。以后小心点，在外面注意点。这钱这是吧？没有摄像头，人捡着就走了，知道吧？谁在这儿等着你来拿钱呀？啊，没事我就走了啊。等一下，咋了？你刚刚说这就2万块钱呢？是2万块钱呀？不是，我刚在银行取的是3万块钱，怎么可能就剩下2万块钱？是不是你拿的呀？你开玩笑拉我了，知道啊？是不是？我刚过来，是不是听见电话声响，人马上接了电话你就来了，是不是？不是，我看一下你的包。不是，你看我包干什么呀？那是我的东西，又不是你的东西。里面刚好有1万块钱，这就是我的钱。不是你开什么玩笑啊，小姑娘啊！谁跟你开玩笑呀？再说了，这个钱你怎么证明是你的呀？你叫他能答应你吗？上面写你的名字了吗？不是你开玩笑，上面写你的名字吗？你教他能答应吗？但凡有一个人能证明这个钱是你的，我双倍奉还给你。如果说没有人证明的话，这个钱就是我的。
不是小姑娘，你这么做啊，只会让好人更寒心啊！现在这个世道本身就是好人难做，是不是？你这么干不是让好人更难心吗？谁愿意再做好人呀？你别跟我废话，我告诉你，这石头是要讲证据的，你怎么能证明这个钱是你的呀？你在那儿还要证据是吧？好，我今天不把你绳之于法，心服口服啊，我就不信言啊！来，屏幕前的家人们，请你们帮我证明一下啊！我这个1万块钱在我包里，是我从早上银行里面刚取出来的，那是要给我员工老父亲在医院的救命钱，他还在那儿诬陷说这个钱是他的，知道吧？请你们帮我证明一下，好吧？我看谁敢跟他证明，跟他手打蛋，腿打折，下次给我跟他打骨折。